你有证件无？蓝色小货车被警方拦查，看到是毒品通缉的熟面孔。警方仔细搜查车上有没有违禁品。永义里归国安。永义里归国安。警方原以为这位蔡姓男子真心悔过了，还自带音效要帮他庆祝，没想到这嘛你的，我唱的。你看，你个，迄个啊吼。啊，你这个你唱的啊，毒品藏得隐秘，最后还是被眼尖的远警发现了。日前台中雾峰分局深夜在街头取缔酒驾，拦查到这一名有毒品前科的驾驶，警方搜查他车上是否有藏毒，果真被逮个正着。你多少年开这个时候洗袂长啊？好啦，这魔术啊，对吧？警方自带音效发出失败的噔噔噔噔，也让这位嫌犯的心情跌到谷底。所长以手电筒扫射货车车斗时，发现了一个红色小盒子，打开后赫然发现是毒品吸食组合包。嫌犯车上藏毒，还想假装正常蒙混过关，这下被逮，只能够再次进监狱好好反省。TVBS 新闻陈芷君、廖凡一台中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